42个人，action， 让和平生长，让绿色蔓延。下面我们阅读环保宣言啊。我愿意成为一名光荣的绿色环保志愿者。我愿意成为一名光荣的绿色环保志愿者。从我做起，从小事做起。从我做起，从小事做起。从身边事做起。从身边事做起。传播环保意识。传播环保意识。倡导低碳生活。倡导低碳生活。帮助他人，服务社会。帮助他人，服务社会。创造美好家园。创造美好家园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已经把身边的垃圾分类扔进垃圾箱。我已经把身边的垃圾分类扔进垃圾箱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不把废旧电池随意丢弃。我不把废旧电池随意丢弃。回收处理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爱惜粮食，节约食物。爱惜粮食，节约食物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节约能源，随手关灯，节约用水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积极参加绿化。我积极参加绿化，爱护花草树木。爱护花草树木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拒绝使用一次性筷子。我拒绝使用一次性筷子、饭盒、饭盒、塑料袋、塑料袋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自己学习环保知识。我自己学习环保知识，提高环保意识。提高环保意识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带动朋友、我带动朋友、亲人参与环保行动。亲人参与环保行动。我承诺。我承诺。我积极向社会宣传环保知识。我积极向社会宣传环保知识。让和平生长，让和平生长，让绿色蔓延，让绿色蔓延。
环保志愿者每人1棵小树，啊，2棵，3棵，来，韩老师，4个，来，5棵，6棵，6棵，来，7棵，好，7个，8棵，啊，都是环保针，9棵，10棵，11棵，那还1棵呢，12棵，13棵，14棵，15棵。429格瑞20艾克森，让和平生长，让绿色蔓延。